你好 Ivy， 这里是 Jasper， 我们在这里一起眺望冰川，漫步在万年的哥伦比亚冰原，即使沿途有风雨有冰雪，但有你在我身边，我却不觉得寒冷。我想我们的生活也是如此吧，你永远是我的小太阳，带给我无数的能量。说好咯，我会一直照顾你，呵护你，带你一起看世界。My partner in crime. Hello, Benson. 这里是 Banff. 我们在 Lake Louise 走了12公里的 trail. 路上经历了大雨、暴晒、积雪，我还摔了好几跤呢。下次能不能别再带我拉链了？求求了。在这里我们还看到了好多野生动物，也在餐馆点了这些野味吃。每次的旅途好像都过得很快，你也肉眼可见的越来越照顾我，逼着我带秋衣秋裤，还给我准备各种保暖装备，我当然都会记在心里。谢谢你，像你求婚时说的，我们一起继续看世界吧。